Again， 我的标题可能有点 clickbaity， 但其实也没有，因为他真的科学家不得不终止实验，因为发生了糟糕的结果。所以这个实验呢，就是把人类的小婴孩，把它说成是婴孩，大概也过得去吧，我不知道。但总之，把它放在跟黑猩猩一起养。然后，发生的事情是什么呢？哦，我先卖个小关子。总之，他们的实验的目的是什么？目的是希望能够观察到黑猩猩会跟小婴孩学习人类的行为，所以他们其实是看这个黑猩猩的学习能力有多强，看能不能让它变得更接近人类。你知道我们人类喜欢做这种事，甚至我看过一个影片是黑猩猩能够做算术啦，或者甚至可以玩打电脑游戏啊什么之类的，所以他们想看能够启发这个黑猩猩的潜能，启发到什么地步去？但总之发生了糟糕的结果，必须停止实验。为什么？好，我真的先不想把这个爆雷掉，我们把这个一起好好看下去。In 1931, two psychologists, Winthrop and Lula Kellogg， 不太会念名字，但总之啦，有两个心理学家，那一个反正两个名字都讲出来。1931年的时候，开始了一个实验，来看看 chimpanzee能不能够从人类身上学得行为。 So they began an experiment to see if a chimpanzee could learn human behavior by raising it with their own baby. Wow, 所以我现在才看清楚，他们是把自己的小孩，所以我刚刚就在想说为什么只有一个姓，你知道吗？所以他有 Winthrop and Lula Kellogg， 所以只看到 Kellogg 一个姓而已，我就想他们俩是不是有关系，果然有。OK， 他们两个应该是夫妻的关系。OK， 所以简单翻译一下，他们开始了一个实验，来看看 ，to see if a chimpanzee could learn human behavior， 看黑猩猩能不能学到人类的行为，借由跟他把他跟他把这个黑猩猩跟他们的孩子一起养 ，so by raising it with their own baby。OK， wow， the idea was to see if the chimp named Gua。Would learn to walk upright, speak, and engage in other human-like activities. 好，所以这个 idea 呢，就是看看这一个 chimp， 这个 chimpanzee， 也就是黑猩猩，它的名字也给你了，叫做 Gua， 它能不能够 learn to walk upright， 也就是能不能直立行走，而不是四只手这样，是就是手脚并用了，不要讲四只手。所以能不能够 walk upright， 能不能够讲话 speak。以及能不能够进行人类像人类的行为 ，and engage in other human-like activities。好 ，OK。接下来的几个月，好，这个实验进行的不错，因为他的确有学到他们这个 Kellogg's 他的儿子，也就是名字叫做 Donald 的一些行为。来读一下 ，So for the first few months, the experiment was going well. Gua learned to mimic some of the actions of Kellogg's son, Donald. 所以他有学到去模仿，去 mimic， 模仿这个字 ，OK。所以他会去 mimic Donald 的一些行为 ，OK。Some of the actions of Kellogg's son， 所以他们的儿子 ，OK。这个 Kellogg 正好就是我们爱吃的玉米片的品牌，家乐士，呵呵，这个大家不用说了，算了。来，然而，在九个月后。这个家乐士这一家 ，The Kelloggs were forced to cancel the experiment. 九个月后 ，After 9 months, the Kelloggs family were forced to cancel the experiment. Why? 接下来就解释了。It turns out that Donald was beginning to behave like an ape himself. 所以为什么要停止实验？因为 Donald 开始去学黑猩猩的行为。Holy shit!所以他们的这一个儿子可能就要变成黑猩猩了。So mimicking Gua's behaviors and even attempting to communicate with grunts and other animal-like sounds. 所以开始变得像黑猩猩的行为一样，学习他的 behavior， 甚至会尝试就是用一些像动物的声音来去做沟通。好比说什么是 grunt， 就是这样子。所以并不是黑猩猩跟人类同化了，而是人类被黑猩猩同化了，所以他们不得不停止这个实验。我觉得这个东西真是太有趣了。好，所以希望你喜欢这个内容。我觉得虽然说蛮白痴，可是不得不分享给大家知道一下。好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